中国历朝历代的开国皇帝都是把别人的江山据为自家所有者，所用的手段无非两种，一是篡，说的好听点叫禅让；二是夺，也就是明火执仗的用武力去夺取。有力量的可以篡，是军阀，如隋文帝杨坚、宋太祖赵匡胤，这些人兵权在握，众望所归，对手又多半是孤儿寡母，如北周晋帝8岁，后周恭帝7岁。有胆量敢于夺的则是流氓，如汉高祖刘邦、明太祖朱元璋，这些人反正本来就一无所有，如果忽然一下子居然有了皇帝可当，自然绝不肯放过这一机会，必得把脑袋放在轮盘上去赌他一赌。一个人如果既是军阀又是流氓，实际运气又好，那么他的篡位夺权便十有八九会要成功。如南北朝时宋武帝刘裕即是，这位老兄当过农夫、樵夫、渔夫和小贩，是个酷爱赌博的无赖，曾因赌博被京口大族刁魁绑在马桩上逼索赌债，后来从军，因屡击战功而扶摇直上，到东晋末年已是全军统帅，他的成功最是理所当然。其实由豪族军阀而皇帝者，其中不少也多少有些流氓品性，比如唐高祖李渊起兵汾阳时，就公然把儿子扔下不管，结果长子建成、三子元吉逃得性命，幼子智云则被隋朝所杀。这种舍不得孩子打不得狼的魄力，便兼豪雄与流氓而有之了。又如魏武帝曹操，史书上说他少机警，有权术，而任侠放荡，不治行业，说不定原本就是一个流氓或准流氓。所以魏国的开国皇帝曹丕血统中是很有流氓因子的。唯其如此，这位老兄参加朋友葬礼时才不知悼词而学驴叫。魏的两个对头蜀与吴，其创始人也是流氓。刘备原本是个卖草鞋的，因为好结交豪侠，年少真父之，他终于得到中山大鼓的资助，这才开始了他的政治投机事业。吴的孙坚则是流氓团伙头子，专一收罗好事少年，接抚带养，犹若子弟焉。有这些人随军征伐，孙坚才得以由下级军官一跃而为诸侯。正因魏蜀吴三国的老爷子都是这种角色，这一时期才端的是好戏连台。如此这般的数下来，则秦以后、清以前改朝换代的历史话剧，便可以说是由流氓来导演并主演的。这里所说的流氓，当然既包括军阀化的流氓，也包括流氓化的军阀。流氓之所以能冲此大任，其原因又有以下几点。第一，凡流氓均不治产业，要他们老老实实的种田做工，靠诚实劳动致富，那真是比登天还难。他们最喜欢的是巧取豪夺，打家劫舍，不用生产劳动便能富甲天下，不用寒窗苦读便能出人头地。所以流氓大多嗜赌，而夺人江山则正是一场豪赌，一旦成了赢家，便是享用不尽的荣华富贵。即便赌输，反正本来身无分文，也不算赔本，哪怕掉了脑袋，也毕竟风光过一阵，何不潇洒走一回？西汉9年，汉高祖置酒未央宫，大宴群臣。刘邦起身给他老爹敬酒，道：父亲大人当初总认为儿子我无赖，不能治产业，不如二哥有用，请老爸看看，现在是我的产业多了，还是二哥的多了？话音一落，殿上群臣皆呼万岁，大笑为乐。刘邦的这般话，正是一个赌徒赢一大注后的志满意得。群臣之所以大笑为乐，则因为他们和刘邦都是同一出身，大多是些鸡鸣狗盗之徒。陈平是浪人，樊哙是狗徒，周勃是吹鼓手，浣衣是布贩子，娄敬是车夫，彭越是草寇，张良、韩信虽然是贵族之后，实则本人已是流氓，心态自然与刘邦同。第二，凡流氓均少财产观念，因为他们除自己100多斤肉外，
并无多少私有财产。当然最主观是天下为人人有份，也就是可以白吃白喝白拿白用，不必心切手软的意思。天下既然是人人有份的，那么和尚摸得我摸不得。当初刘邦抓住了曾经鼓动韩信自立为王的谋士快通，要把他下油锅，快通便理直气壮地说，秦王朝弄丢了自己的鹿儿，普天下的人都争着去抢他，当然是谁的本事大跑得快就得到他了。那个时候磨坏了刀子要干陛下这勾当的人多着了，陛下还能把他们都下了油锅不成？结果猩猩吸猩猩，流氓吸流氓，刘邦便把蒯通给放了。第三，凡流氓均胆大妄为，因为他们没有身家性命，自然无私也就无畏。正如萨孟武先生所言，生的快乐既为尝过，死的痛苦也不恐怖，也就最肯冒险。有九死一生之中，突然的置身于云霄之上，有2亩薄田一间茅舍，或有万贯家私，世代患怒，便割舍不下，绝不敢贸然的去干成则王侯败则寇的风险事业。第四，凡流氓均最少束缚，他们对于忠孝仁爱礼义廉耻温良恭俭让那一套根本就不当回事儿，他们最讨厌礼教，最看不起儒生。刘邦一见到儒生的帽子便要拿来当尿壶用，与人说话动不动就破口大骂，但是正因为他们不讲礼义，没有廉耻，也就没有羁绊，可以为所欲为，翻脸不认人，或者立马将冷脸变作笑脸。当年韩信攻下齐国，扬言要做假齐王，刘邦被困咸阳，正等着韩信发兵来救，所以一听韩信的话便破口大骂他妈的。张良和陈平知道这个时候不可得罪韩信，就用脚去踢刘邦。刘邦醒悟，接着又骂他妈的，男子汉大丈夫要做就做真的，做什么假王？这种变脸的本事实非流氓所不能有的。所以当项羽俘虏了刘邦他的老爸，军前相见，要把老头子下油锅，以此要挟刘邦时，刘邦就不但不为所动，反倒嬉皮笑脸地说，咱俩本是哥们儿，我爸就是你爸，哥们儿要想把咱爸烹了，别忘了给老兄我留一碗热汤啊。这种耍赖的本事也实非流氓所不能有。结果讲礼义廉耻的贵族项羽终于败给了不要脸的臭流氓。第五，凡流氓均不吝财物，因为流氓生存的社会是江湖，江湖上最重的是义气，仗义就是疏财，小气鬼当不了流氓，何况流氓的财多半来路不正，不是劳动所得，当然无足吝惜。又何况流氓连命都可以不要，脸都可以不要，对于身外之物的钱财又怎会斤斤计较？由此豁达豪爽，便可收买人心，集结力量。刘邦以义无赖而为天子，道理就在这儿。相反，项羽虽然对人恭敬慈爱，但却小气，手下人有了功劳，应该封官赐爵的，他却把官印拿在自己的手里，念念不忘，反复把玩，印玩烂了都舍不得给人。所以韩信批评他是妇人之仁，老臣范增也终于离他而去。爱骂人而大方的刘邦终于战胜讲礼貌而小气的项羽，不是没有道理的。要知道流氓不是生产，无财产观念，这就有了夺取天下的动机。不怕死，不要脸，不吝财，就有了夺取天下的心理能力。一旦天下大乱，有了社会条件，拥有兵权，有了物质条件，他们就不难做出翻天覆地的事业来。中国封建社会改朝换代的历史之所以主要由军阀化的流氓和流氓化的军阀来创造，道理也就在于此。流氓皇帝不是刘邦的专利，吃人肉的黄巢，鄙人多厌之的朱温，游方僧朱元璋，正如易中天所说，秦以后、清以前的历史可以说是由流氓来导演并主演的。也可以说，小至普通人日常生活，再到地方治安，大到社会变革，流氓影响无孔不入。然而，尽管流氓在中国大行其道，流氓史却与流氓不受待见的名分一样，被归入不正经的偏门史，其论著更是屈指可数。知者不过鲁迅的《流氓的变迁》一文，虽然颇具高见，
可惜篇幅却只有寥寥数笔。